我每次涨一个粉丝，我就要进去看一下是谁那么有眼光关注了我，是谁那么有眼光给了我赞，是谁那么辛苦给了我评论。只要给我评论的你，我都会回复你。我还差一个粉丝就要涨一位数了，你能不能关注我一下呀？我相信你一定会关注我。